哟，行走的企业家。我是那年轮上流浪风太大了，不过今天不会下雨也没事了。这个桥下嘛，它挡雨。太阳出来了，昨天又是一觉睡到公鸡儿叫啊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昨天夜里风还是蛮大的，但是早上就没有什么风了。肚子有点饿了，起来搞这个美食享受了。哎，早上还是有点冷的。哎呦，好像有点放多了这个米。差不多了啊。把这个皮削掉啊，就不洗了，接一点水。再用水洗一下，有个讲究的人儿，还有泥巴呢。葱花太香了，小锅儿一端了，嘿，秒秒钟脱单。这里面还有水，菜籽油，这个搞定这个豆瓣酱啊，豆豉，葱花。起锅，凉拌双丝、黄瓜丝、萝卜丝，嘿嘿。一杯在手，嘿嘿，喝遍宇宙，嘿嘿。
这个昨天没喝完呢。就是这个味儿。痛快！一个人吃饱，全家不饿啦，嘿嘿嘿。怼上一口，脆，爽口，嘿嘿，生活品质更上一层楼，嘿嘿。这一锅粥熬得太多了。早上就随便吃吃。纸巾伺候。赞！加点醋，还不够辣。享受啊，朋友们！2双拖鞋扔掉了，马上搞36双了，准备出发，嘿嘿。酸了，这个前面太多了。开始享受的时候到了，漂移7公里，山上还有很多雪啊。还有很多没化的雪啊，这边也是，跟苍山上差不多。这山顶上好多，白白的一片。好密集的乡村啊！这个下坡已经快结束了，7公里下坡结束了。原来这里是松桂镇啊。是一个镇哦，大片大片的大蒜呢，就像祥云县那边一样，种的都是大蒜。这么多村民啊，在这里摘大蒜呢。大山的风景就是美啊，下面一个大水库，那边就是松桂镇。从下面上来都是上坡，这边的基本上山势地貌跟大理差不多，很多地方都是一样，它都是四面环山嘛，然后中间一个盆地。
早上稀饭没吃完呢。山庄村呢，是吧？哎，这边好像类似一个古村落啊，好多那种瓦房，都是翻一座山过来就是一个盆地，翻一座山又是一个盆地，嘿。就是这个味儿。这个村子山下熄灯。